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 A。 随着我们农历新年的到来，鼠年的到来，我们 Pokemon Go 又有新活动了，就是叫鼠年行大运的，1月25号至2月3号的，以后会出现有关很多红色的宝可梦，例如火空龙、熔岩虫、鸭嘴火龙、龙虾小兵、绿尾派拉斯特、原发斯、霹雳电球、鲤鱼王有色位的，我们的迷巡者啦、火以贝埃亚球菇刺尾虫有色位的，鲤鱼龙有色位的，可以以后直接遇到我们的鲤鱼龙有色位版本，即可以直接遇到我们的红色鲤鱼龙，那祝大家都遇到啦。那还有我们的孵蛋 7KM 会遇到埃亚球菇五五的色位版本，还有我们的新精灵火红不倒翁啦。那如果我们将火红不倒翁进化成达摩忽忽的资料跟大家讲下先。那达摩忽忽的普通形态攻击是263，防御114，体耐力就是233，最大 CP 3105，用途是开图不知道道馆和 PVP 有没有用的。那还有它的有两个形态的，第二个就是达摩形态，它攻击243，防御202，体力就是233，最大 CP 是3738嘅，咁都几高，最大 CP 下嘅，我唔知呢、这个就系嚟自 Pokemon Go 嘅网站嘅有个资料嘅，咁用途系开图到 PVP 唔知有冇用嘅，咁好啦，仲有啲加码奖励嘅，咁咧有机会喺友情礼物中获得神奇糖果嘅，所以睇要开到啲友情礼物就可以获得我哋嘅神奇糖果，都几好嘅，呢个嘅奖励都唔错，咁我哋嘅成为亮晶晶好朋友嘅几率提高啦，咁即系成为亮晶晶。好朋友一次就会获得我哋嘅亮晶晶宝可梦嘅，咁如果就咁普通交换变成亮晶晶宝可梦嘅几率都会提高嘅。咁好啦，除咗呢个活动之外咧，就有泡沫狸鼠研究喎，完成期间嘅限定田野调查就会泡沫狸鼠就会登场啦。咁泡沫狸鼠系有色外版本，咁粉红色啦，咁用合众之石进化做奇乐狸鼠就变咗好似。佢綠色咁啦，咁奇洛利鼠嘅資料啦，就攻擊198，防御130，體力就係181，都幾渣嘅呢啲精靈。咁最大 CP 係2242啦，用途係開圖 PVP， 就我覺得係超級聯盟有少少可能啦。超級聯盟嘅話，咁嗰日咧就野外咧就會捉到我哋嘅小拉達、拉達探探鼠、李家超、射紋熊、大牙里、尼多郎、尼多蘭、正電、副電、啪啪、咁美立、馬里路。同埋我哋嘅穿山鼠，咁 5KM 蛋会孵到我哋嘅泡沫狸鼠嘅，咁咧呢只泡沫狸鼠系有色位版本嘅，完咗活动 5KM 都可以孵到嘅，咁呢个活动系2月2号嘅2至5PM 嘅，咁我大家都要去捉多啲精灵啦。咁今日影片都嚟到呢度，如果喜欢我今次介绍嘅新年活动，唔记得按赞同订阅，冇唔记得订阅我哋嘅 RA 副频道，咁我哋下次影片再见，拜拜。